德群，一位大师级的画家。过去五十年来，他主要在欧洲发展，承接着二十世纪抽象画的热潮，发展出具有个人风格、充满中国诗意的抽象画，并且是第一位被选为法兰西学院艺术院士的华人。他是现代画坛里面重要的艺术家。Ce qui m'a impressionné particulièrement dans l'œuvre de Chotechou, c'est la force qui s'en dégage. Et immédiatement, on a le sentiment de la parfaite osmose entre deux cultures. Ce sont les couleurs, c'est cette harmonie des couleurs, c'est la façon de mettre en œuvre, c'est vraiment pour moi, si vous voyez cette œuvre-là, c'est vraiment une sérénité, c'est une harmonie, c'est très très beau. Pour moi, y a un terme qui lui irait assez bien, qu'on utilise au Japon, qu'on n'utilise pas tellement en Occident. Pour moi, c'est un trésor national vivant.每一张画物加物说感，我就不必画了。所以有所感，你再画。1997年，朱德群被法兰西学院选为艺术院院士。法兰西学院是拿破仑建立的皇家学院，里面分为五个学院，包含法国语言、人文科学、自然、艺术和道德政治五个范畴，一共有350位终身制的院士。能够当选为院士，最重要是一个条件。Soit d'abord un artiste reconnu.C'est cela. Il n'y a pas d'autres critères. Et c'est peut-être l'avantage de cette institution, c'est qu'elle répond d'abord à ses qualités, qui sont absolument, j'allais dire, demandées aux futurs académiciens, sans qu'il n'ait soit un nom, soit un titre particulier, qu'il soit fortuné, qu'il soit croyant, qu'il ne soit pas croyant. Ce sont des facteurs totalement secondaires.1999年春天，法兰西学院呢一度举行院士就任仪式。嗰晚，朱德群成为艺术院首位华人院士。佢嘅礼服有一把佩剑，帮佢设计佩剑嘅系佢一位好朋友，本身亦系院士嘅著名法国雕塑家费罗。他设计的剑柄用不锈钢镶住中国古玉和马瑙，令这把宝剑既象征院士制度的传统，亦代表东西方艺术的融合。这个法兰西院有五个院，每个院的事情做的都不一样。大家有它里有文学院，譬如是法国的字典要更改里面的换字，这都是法兰西院院士去做的。因为在法国的院士里面，一般的这个地位都很高，在社会上的一般的地位。因为这里面很多法国的有名的
这个画家历代来的有名的画家，带有名的这个文学写作家，还有很多这个政治上面、军事上面的重要的人，部长和总统都有在里面。好多时候，朱德群举行大型画展，他的仔女、新抱和孙都全部出席，一齐相聚。而2007年在日本这个回顾展，他除了同屋企人相聚之外，亦同以前的作品重聚。以前的话，我现在看到，我还是回忆之道，就像自己的孩子一样，你长久不见再见还是一样的。回顾七十几年的画画岁月，朱德群对艺术的追求是源于少年时候，当年就好像生命里面属于盛夏的季节，活泼纯真，亦是一段充满中国乡村味道的岁月。我小的时候并不是一开始就去画画，主要的是因为我父亲喜欢画，而且他自己也画，当然不，他我父亲是医生啊，他自己喜欢自己画，就这，不是职业的画，就是画，而且他收藏了很多中国画。呢位艺术大师出生在1920年代的安徽省。一个叫做白土镇的乡下小镇，这个镇的山上葬了朱德群的父母亲，他父亲是镇上的医师，喜欢画画，屋企收藏了不少古画，所以自小耳濡目染，朱德群小小个就表现出画画的天分。他在家里小的时候，他是随便画，画得很好，是吧？你我们那地方有一个姓王的，叫王春庆，开药店的。他们在家的时候，他看着他，他说我可以画个朱这个王春庆，他这个就一绕就画个王春庆，很像。除了画画之外，十几岁的朱德群身形高大，好有运动天分，仲特别中意打篮球。中学的时代，我喜欢运动，我的身体比较高，我本来想进上海那个东亚体专。我父亲就反对，他说这个体育学校，他你进去有什么用的呢？等30岁以后就没人有，人老了跟没了。后来我因为我同时我也喜欢画，我因为平时在家的我父亲也画过写字，他爱写字。后来我就去考杭州艺专。我们进学校的时候，大概是杭州艺专那个最好的时候，学校办的最好的时候。朱德群口中的杭州艺专，是1928年由著名教育家蔡元培所创办的艺术学校，校长是中国第一代去巴黎学美术的画家林风眠。朱德群考入去的时候是1935年。当时这家学校算是比较前卫，不少老师都是法国留学生，教的也是欧洲最流行的印象派、野兽派的绘画风格。同时代的时候，有中央大学艺术系，有苏州美专，有武昌美专，北平艺专，但是这个杭州艺专教的东西同他们所教的东西都不一样，因为这个其他的学校教的都是那个学院派的为主要的，杭州艺专教的是印象派以后的，走的路完全不一样，所以这也出了不少画家。多年的杭州艺专的确出了不少画家，例如朱德群的师兄赵无极和师弟吴冠中，都同样是当今艺坛上国际级的大师。
我说先生，如果没有朱德群，也许没有吴爱中这个画家，可能这个工程师，是这样的情况。每次画画前，朱德群都会先熄咗画室嘅灯，因为对画家嚟讲，日光系最自然嘅光线，能够反映出最真实嘅颜色，所以佢每日都日出而作，透过自然光沉醉喺自己嘅色彩世界。这个艺术的东西，当你看这个东西，可以引起你兴趣了。你就想工作。董仲舒的画呢，他觉得这个像北方人的气势，画得很粗犷。他的画水墨画也很粗犷，油画后来也粗犷，也是这样子一种大气蓬勃的。这个绘画的东西就是自己对于人生，对于自然的想法看法的自然的流露。他的画还有个特点呢，他用很讲究用笔。我说你的画是远看西洋画，近看是中国画，中国画很细的纱，像那个绢这样的感觉。他这个麻布啊，就搞成绢的感觉，有些就你看这些的都好像在玉，在一块玉里面的，是吧？打开过玉还没拉出来，拉不出来，是还是玉在那个石头里面，是吧？藏在里面，这个玉的感觉是这样子。吴冠中同朱德群十几岁的时候就认识，当年大家本来读不同的中学，因为集体军训令他们相遇，从此就一见如故，一起走上艺术的道路。吴冠中他是浙江大学那个附中里面高中里面因为军训就碰在一起，碰在也同就同样军训，那个一班有十一个人嘛，我认高，我排头，他的排尾，他认很矮嘛。后来这样，因为这个做这个军事训练，都从排头做起动作，做完以后站着就排尾。这样我就跟他聊天嘛，聊天他晓得我是艺专的，他说他喜欢画。因为我们一起去野外，有时还要打靶，野外也郊外练习。就是当个小本啊，坐下来休息这个去画一点呢，也这样情况。他说你画得不错，你应该学画，就是就带我去参观以后就开始这样。我带他到艺专嘛，就画画水彩画，画的素描，他考我们这样考取，就考取比我低一半，就是这样。本来他应该跟我同班的。我的意思也是不顾一切的，他也是不顾一切的。所以在这一点上，我们是完完全全分不开，关键是这样。所以后来连这用的钱呢，用的什么都分了，不分开了，在一起了。两位大画家昔日所读的杭州艺专，已经变成中国美术学院，具有国家级的学术地位。而今日校园庭院里面，仍然摆咗一块仿制的石牌匾，纪念蔡元培创校时候的精神。亦表示他们的教学方向同当初一脉相承。那个时候我就画油画，第一年、第二年全是素描，所以那个基础的训练的项目，就像巴黎美专一样的。同样，今日中国美术学院油画系一二年级的学生，主要都是集中素描训练，先打好画画造型的基础。
正式上课啊，每天上午上课啊，都是画裸体。我们的油画系啊，图全部都是裸体，只有到下午有空的时候啊，那么出去有水彩画先生多，油画少。水彩画写成西湖边，很快两小时就画一张，会画很多。这样每次画我们都在一起，都学同样的东西，同样画，所以那一批相当激进的画，但是现在一张都没有了。嗯，对。在西湖边，朱德群和吴冠中一起度过愉快的学生生活，令这两位画家毕生成为莫逆之交。这个油画里面用的那个白粉啊，最多白颜色用的最多，量最大，因为就是太贵了，他就用那个买一种粉啊，叫鲜阳粉调油，实际磨磨成可以代替品，代替油画的白，这样用得到。他就装在那个旧的那个去花膏的瓶子里面，装在里面放在那他们画。那么有一回呢，因为我一年级我还不画这个油画，他先开始画油画，油画也他自己画的。他有一次啊，他到杭州城里去，他说你在家里画画算了，你试试油画看，我还没画过油画是吧，他说你试试油画看。他告诉我颜料在什么地方，白在什么地方，白不在那个瓶子里面，在那个雪花膏的瓶子里是白。浇了以后它紧成了一天，那我就在房间里画，画了就是拿画机了，有的这个白颜色不好用，这很难很难用。他画上一回来呀、啊，他一回来，哎呦，这么香啊！这个瓶子，这个房间里见，他一看我画的画，哎呀，你把那个真的雪花膏当成假的。除了画画训练之外，杭州艺专的老师亦给了朱德群一个梦想，就是去一次法国吸收一下欧洲艺术的养分。这个老师都是留法的，所有的学生都希望到法国来，这个影响是很自然的，因为这个老师的关系嘛。可惜他们生逢战乱，入了艺专一两年就发生七七卢沟桥事变，日本军侵略中国，全校师生一起走难，朱德群从此同家人分离，学校成为他第二个家，由学生到助教，他留了在杭州艺专十年。十年之后他去了南京教书，至于好同学吴冠中就考到公费去巴黎学艺术。和平之后，新中国成立，31岁的朱德群终于有机会出国，但是他不是去法国，而是去台湾，还在师范大学教过书。今日师大艺术系的仓库里面仍然保存住朱德群早期的作品。最难能可贵的就是朱德群老师的这张作品。那朱老师呢，是在我们台湾师大是1951年啊，那他到1955年离开。那这张作品是1955年的春天，就他是1955年的3月28离开台湾，那我想应该是他在台湾最后的一些代表性的几张作品之一。哎，那当时呢，从文献上看到是罗家伦先生介绍他帮国史馆，就国家历史档案馆画了一批孙中山跟蒋介石，还有黄花岗的烈士的这些作品。那这张作品，因为我们的礼堂里面还有一张朱老师的，画的孙中山国父像，那我想这个当年应该也是挂在那一边，那只不过可能当年没有保存好，所以后来就移到我们的那个美术系的这个仓库里面。当年台湾在政治的那一种生态，那在每一个学校的礼堂，所有的这种政府的机构都要挂两张像，一张就是孙中山，一张就是蒋介石。不过当时可能在所有的艺术家，难免
都会接受政府来委托画一些应该要画的画。那我想这是当时的政治环境所影响。在台湾教了几年书，朱德群已经略有名气，但他突然放下一切去法国。这一次出国，除了要实现少年的梦想之外，他还做了生命里面最重要的抉择，改变了他日后的路。1954年的时候，他在中山堂开了一个展览会，那个展览会都是油画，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就很吃惊，他是教素描的，怎么他也画油画？那时候学生嘛，啊，我们都去看那个在台北中山堂。就是我那时候在教书嘛，教书的，所以我开个展览会，结果还好，那因为展览会去看，我有52张画，结果全部卖掉了，我就拿这个钱到台，到巴黎来了。我那个时候有了一个奖学金，是去西班牙的，他那年呢刚好是一年的请假，这个进修，他就到巴黎来进修，是一种巧遇。我们预先不知道是会，同船到欧洲来的。我觉得他是很特别的，很好的印象，一种命运的安排吧。摩托车紧张一块来，我们从马赛是1955年5月5号到马赛，当天晚上坐火车到巴黎。到巴黎以后就赶快去，趁这个机会就去参观什么 Louvre Museum 还有画廊这些地方。哎，换的眼花缭乱，好像好热闹的。巴黎是19、20世纪的时候世界的艺术之都，好像徐悲鸿、林风眠这些中国画坛前辈都曾经在这里学习。朱德群就是在老师的影响之下，带着朝圣的心态来到巴黎。归内学画教书，我一直到我出国以前，我没有见过一张正式的这个西方的油画的原作，所以那个出来来看，来看要学习，这个很自然的嘛，来了就是因为待一年看一看嘛，看一看学一学。这个在巴黎第六区的画室叫做大茅屋，相传梵高、毕加索都在这里画过画，朱德群当年就经常来这里练习。那时候我们这很简单，上午去学法文叫阿里昂方塞，下午就去钢手面画那个素描，空的时候去画油画，就每天就是这样，也没什么，年轻跟无所谓，反正每天去看看画，自己画画，对吧？这吃饭都什么都很简单，根本不觉得苦，也无所谓。身上的钱用光了，没有钱我就回去嘛。今日这个历史悠久的画室依然提供模特儿给人练习，只要交了学费就可以画足一日。而当年在这里画画的朱德群，日子过得清贫刻苦，他一心只是想练好啲画，从来冇谂过要做画家。Il n'était déjà plus à ses débuts. Il a eu des débuts très difficiles qu'il vous racontera, ou que sa femme vous racontera aussi, quand il expliquait qu'il n'avait pas de quoi acheter ses toiles et qu'un fournisseur lui en prêtait et qu'il n'avait même pas de chevalet, qu'il peignait
les tableaux posés sur son lit, dit-il. Savoir l'amitié qu'ils ont eue dès leur démarrage, et de savoir que aussi Antoine un peu a participé, et parfois il a pu aider aussi Chou lorsqu'il n'avait pas trop les moyens de s'acheter du matériel. Comment il a aidé? Tout simplement, lui, soit en lui donnant du crédit, il pouvait prendre du matériel qu'il ne payait pas, ou parfois aussi tout simplement lui donner du matériel. Ce qui est très beau aussi, c'est que l'amitié qu'Antoine a eue pour Chou, bien sûr, ça a été plus que réciproque avec Chou, parce que...50年代来到巴黎，日日画画，睇展览，虽然生活艰苦，但系创作上反而充满激情。呢段时间就好似佢生命里面嘅冬天，喺寒冷严峻环境之下，美丽嘅种子正储好养分，准备发出新芽。由1956年开始，佢嘅绘画风格有咗彻底嘅改变，主要因由系因为佢睇咗一个抽象画家嘅回顾展。 这个画家就是才华横溢，但系41岁就自杀身亡嘅俄国人 Nicholas De Steele。他画得很泼辣，而且很自由，那个东西也内涵各方面，我当时就感觉我所找的东西和想象的东西就非常接近他那个画，说我看到那个画对我影响很大，从那看那个展览会以后，我就这个有幸的话，我就 Alors, Schütte-Schütte a été très impressionné dans les années 50 par la vision de ces tableaux de Nicolas de Staël, et il a compris ce qu'il avait envie de faire finalement, c'est-à-dire d'opérer cette fusion entre la tradition figurative extrême orientale et l'abstraction vers laquelle la peinture occidentale s'acheminer. Avec les moyens qui sont ceux de la peinture, c'est-à-dire des pinceaux, de la couleur, une toile. Et donc, on réalise, on crée un monde, mais qui est le sien. Et c'est celui de Schütte-Schütte. Ce genre, c'est Schütte-Schütte, en 1954. 喺台灣嘅一張寫生嘅作品，咁我見到都有啲印象派、野獸派之間嘅啲風格嘅。我哋再睇翻咧，好似呢張，呢張咧係1946年早朱德群大概10年到就係、De Staël嘅作品，佢所用嘅顏料、質地啦、色彩啦，都有近似嘅地方嘅。朱德群睇到佢嘅畫之後咧，就好多呢啲影子 我睇佢最大嘅影響咧，反而係由具象變去抽象呢一個繪畫嘅形式，控制畫面上啊，或者技法上啊，對材料嗰種觸覺啊呢啲咧，有共通嘅地方。咁呢種特點係容易令佢哋拉近。 塞纳河边呢一个画廊系朱德群第一次喺呢一度举行个人画展嘅地方，嚟咗短短3年，佢喺法国嘅绘画沙龙得过奖，甚至同毕加索、米罗等大画家一齐展览过。呢度嘅艺术气息延续咗佢嘅绘画梦想，俾咗佢创作上嘅启发。渐渐，佢嘅作品被画廊赏识，朱德群亦决定留喺巴黎发展。没有钱。 结果碰到只画廊，就买画买咗的画，订了合同，我就这样留下来。那时候我们就开始住在一起。1984年、85年度咧，佢就因为中大请佢嚟
做校外考試委員咁樣嘅情況之下，佢係嚟嘅。咁嚟到之後就同藝術圈或者舊朋友咁接觸咯。咁因此咧就同佢開一個展覽咁啦。呢個係佢去法國30年之後第一次喺亞洲辦嘅展覽。當年幫佢搞畫展嘅呂振光就發現，原來香港對朱德群夫婦有一份特別嘅意義。幾浪漫咧，就係佢1955年咧係5月到啦，好似係嚟過香港嘅。咁85年咧又係咁上下時候喎。又嚟翻香港喎，咁我記得我同佢兩夫婦坐船咧，天星坐船咧，佢哋好特別啊，嗰種神態咧，咁佢太太就突然間好有感觸咁講咗30年前，我哋都係喺呢度噶，咁樣。他没有钱，是个穷人。他没有送我礼物，他画了画给我。朱德群睡房有两幅太太的肖像画，其实就是他初到巴黎参加全国比赛的得奖作品，特别是1957年那幅，更加在法国的春季沙龙得到银奖。这个不买的，是我们家传。这代表他的在巴黎的一个开始，共同的开始。他说，他从来没有爱过一个人像爱我这样。当然，他对我是很好的，好的。他说他是真正的喜欢我，那他眼泪都出来了。那我想是真心的了。郊外充满美丽的景色。19世纪的时候，不少印象派的画家在这些景色里面得到灵感。同样，大自然的色彩亦启发朱德群，令他的画表现出灿烂、丰富、充满诗意。像我这画的东西都是自然的风景，说这个阿布斯海的东西就是中国人讲的莫名其妙。就妙在其中，每一个人能够感觉出都不一样。绘画这个临时的对自然的感受，会因时而变，主要的就是表现你自己的对于艺术上的思想的转变。这个颜色都是在这个上面自然的，随着你的思想变。春天时候，朱德群屋企花园开满玫瑰花。呢一位画家好中意花，有时当太太修剪花草，如果佢喺旁边发现一啲未开嘅花冧，唔觉意俾太太剪咗落嚟嘅话，佢会小心执起佢，洗干净，好好珍惜。这是欧洲共同体的。2006年5月12日。今日的地位令法国国家陶瓷厂都请他亲手画一批国宝级的瓷器，但是对于奖项和名誉，他有独特的看法。当然这个很高兴，你不求而得的嘛，就很高兴。假如要求你得不到，就很无聊的。法国雕塑家费罗和朱德群是好朋友，他们两家人经常来往，而他们的仔女都是建筑师，还一起帮朱德群设计画室。讲到两家人的友谊，他们最津津乐道的就是当年朱德群被封为法兰西学院院士的时候，费罗特别为他铸造佩剑。l'un des enfin le point culminant de leur amitié là. Fier, tous les deux très fier.
Parce qu'un académicien demande à un artiste de lui faire le pommeau de l'épée. Et donc, Teshun a demandé à mon père de lui faire le pommeau. C'est très, très symbolique, cette épée. Parce que les deux ont amené leur culture, c'est vrai. Et ça, c'est... Et l'acier a entouré ces pierres. Donc, il a préféré, comme la plupart des parents, qu'on fasse des études pour peut-être après, comme il dit, si vraiment on a le sentiment, on a envie de peindre ou de sculpter, à ce moment-là, une fois qu'on aura un métier, de se pencher sur le problème de faire de la peinture ou de la sculpture, mais de pas en faire un métier comme pour lui, parce qu'il trouvait que c'était trop, trop dur. Donc, il nous a préservés de ça pour... qu'on ait une sécurité plus, enfin une sécurité matérielle pour nous en fait. 朱德群的细仔一家住喺巴黎，每逢假日就同父母共聚天伦。现在我们的生活都同一般的法国人一样，他们一般对生活还是很小的有享受一些方面，忙的时候有闲的时候，他才觉得这个闲。比较有意义的感觉的幸福。家庭很重要，尤其对这些家庭的小孩我特别注意，家庭里这个幸福完全在这个家庭里面的温暖。在家里很少不好好，因为在家你比较安静嘛，就会心脑，你脑子想比较专一嘛。中国人讲悟，你悟要怎么悟？你要就是要这平时这个自己的这个回想嘛，自己的经验。真正的工作的时候是一种情感的冲动的，这个是自己的想法表现出来。所以绘画就是经验的堆积嘛。有经验以后，你的想法就不同。今天画这样，再进步一点，又想也是另外的。不断尝试，不断创新，是大画家的心愿。虽然他画了这么多年油画，但是他仍然最熟悉的是中国水墨和毛笔，对他们亦有一份最亲切、最浓烈的感情。你看中国这个笔是软的，我们写这个字的。比如说用笔，这个笔下去是圆的，是偏锋，是中锋，我们看得出来，外国人看不出来，他不懂。用外国人一般用就是铅笔线，用铅笔画，你画我画都一样，但中国画就不一样，中国那个笔你画同我画就不一样。因为他能够熟练地运用笔墨，所以他可以将厚重的油彩画得好像水墨那么轻盈通透。而在这位艺术大师的脑里面，抽象意境其实无分东西方，最高境界都是一样。因为艺术创作就好像一座高山，无论你用什么方法上山，最终目的地都是一样。中国人讲绘画的就是说他画到那个无我两亡的时候，你可以这个用这个画笔画，用颜色画绘什么，可以表示你的想法思想，这个不是技巧的问题，就是你表现能用运用自然。这个笔中国人写字就变成你的手了，就手字的家常一样，这个东西要能到这个程度，你才可以讲是个画家还不是画家，你可以看出。由于自小练书法，朱德群写得一手好字，
而在他每一篇书法作品上面都可以见到一个印，写着天门居士。原来天门是指他故乡一间古寺，叫做天门寺。对他来说，中国书法原来不单止承载着诗情画意，还寄托着对故乡一份忆念。中国人的身份你自己永远掉不了，这个很自然。我在法国待的年数比在中国待的时还多了，如果没有这个都没有问题嘛。你生在中国的这个永远不会改变的。但是我那乡下，我们家的房子全都没有，就给日本人炸掉了。所以家乡挂念呢，就是常常会想到自己父母亲，对于家乡的情况，小时候的回忆，其他都没有。朱德群最大的一幅画就是他送给上海大剧院的作品。因为他的大仔经常要去中国公干，就有机会看到父亲这幅大画。对于朱德群的创作和人生，他的仔有另一种深切的了解。小时候我们去过的朋友家在那个山上，有山上很高的时候有很多雪，他那阵画了很多画，都是黑白的，有那个雪的感觉，也有山的感觉，还有常常有加一个红点，那个红点就是那个叫什么缆车，在法国缆车就是红颜色的。他的画还是有看的东西，还是有关系。也许以前画的比较严肃的，现在还是在春江洋，什么颜色都用，每个颜色都到处爆发，有这个快乐的感觉。 Life to paint, paint to life， 生活为了画，画为了生活。他从小就不停地画，所以好像他生了就是为了画。我从小到现在72年了，我觉得我一直没有画到真正可以看得过去的画。我对我的自己本人来讲，我当然我还是希望可以画得更好一点。跟住本嘅系近处得食。